我告诉你没有关系，我让你们扫地扫个够，对你们公务员尊重，你们当随便。去看看水堆，观景公园里面厕所，垃圾堆的跟什么一样。我们画面上面看到，我们的同事在执行我们环保局的公务的时候，我们竟然面对的是如此不堪的情况。我相信我们各位同事在基层工作的时候，这么的努力，这么的打拼，每天在风雨里工作，我们要的是什么？图的不够一口饭吃，除了投了一口饭吃以外，我们也希望说市民朋友，我们市民老板们能看见我们的努力。而今天这样的新闻一出来，我们的努力通通都付诸于流水，对不对？现在我们来把我们的声音再喊出来，好不好？无辜很干净，无辜很干净，队员很努力，队员很努力，无辜很干净，无辜很干净，队员很努力，队员很努力，要公道，要公道，要正义，要正义，要公道，要公道，要正义，要正义，清洁队员，清洁队员，支持干净选举，支持干净选举，清洁队员，清洁队员，支持干净选举，支持干净选举。没诚意。好，我特别在这边跟大家说声辛苦了，也大概跟大家说声抱歉，我要回应一下这个江理事长跟张秘书长提出来的这个诉求。好，我特别说明，11月3号，当我到达现场的时候，我的帆布已经被拆除执行完毕，现场并没有基层的清洁人员，他们已经离开。我的对话是我们的承办，在这个过程中我有非常多的情绪跟激动，在这个过程中通过了画面的呈现，让很多基层的清洁队员好朋友心里面是不愉快的，是不舒服的，是不开心的。我不愿意再针对画面的内容或者当天争议来做说明，我要很诚恳地跟今天在场所有的好朋友，而且透过今天的媒体跟全国的观众朋友讲，不论那个影带的内容为何，不论事件的原委为何，一切一切都因为我的修养不足，我的态度不佳，所以让基层的清洁队员们不舒服。我要特别谢谢张大姐给我的鼓励，您告诉我说第一时间你也很生气，但是当你了解原委了以后，你说陈明委屈了，陈明一点都不委屈。今天我应该接受这样的责难，因为我快50岁了，我既然修养还不够。今天早上我的老师告诉我，老天有眼，让你抽到3号，就是要叫你存好心，做好事，说好话。老师告诉我，明义，今天就是你表现的时候，一定要存好心，做好事，最重要说好话。江理事长的要求我看到了，你希望我给清洁队员一个公道，应该的。当天现场的对话对象虽然不是基层的清洁队员，但是我应该跟他们说声抱歉，因为让他们不舒服、不愉快、不开心。在这个过程中，我必须说，整个世界的还原就是因为我的修养不足、态度不佳、情绪控管不好。所以我要告诉所有的基层的好朋友们，我会在未来市议会用我最专业的态度跟我一本初衷的热忱，来为我们基层的清洁队员维护、捍卫你们的劳动尊严跟你们的工作权益。如果今天有错，那就是未来好好的为你们做事、为你们说话。未来各位有任何的委屈，我会跟你们站在一起。未来
在工作上面各位有任何的委屈，我愿意跟你们站在一起。所以针对11月3号的事件致辞，我今天很诚恳公开的感谢江理事长给我这个机会说明，也谢谢今天所有来现场的好朋友们，大家都辛苦了。我的态度，我的致歉是诚恳的，没有借口，没有理由，没有回应，谢谢大家，大家都辛苦了，谢谢。今天我们在地方在打拼，我们在拼扫，今天你议员受了什么委屈，应该去找这政府官员。今天我们只是受到一个分队长队长的指示，今天受到我们这么大的委屈。我们今天是赚这个比位20000多块，答我们这单亲的家庭，家暴的妇女，低收入的妇女，这样敢对？想想我们自己，我们敢愿意今天来这个地方上班，因为我们就为了这口饭。所以我希望我们今天议员有给我们一个公道，有给我们一个公道。我希望说我们也未来我们会更打拼，更认真，希望未来我们新的北市为我们的劳动条件可以再提悬，我们新的市长 会为我们照顾我们的基层，基层我们的声音。和我们议员也有说未来以后当选了后，他也会照顾我们，我们这个基层的清洁队员，我们这大家斟酌看他说有够做有够，好不好？好，多谢大家，谢谢。